在过去几天啊，马里乌波尔再次成为舆论的焦点。俄方声称控制了马里乌波尔，拜登表示不信，说尚不清楚俄罗斯是否已经控制了马里乌波尔。其实啊，以美军的情报能力，美国人不会不知道马里乌波尔是什么情况。那么，美国为什么要揣着明白装糊涂呢？沈先生，美国的这样一种态度，更多的是一种政治性的这样一种表态，避免让外界产生一种印象和认知，就是美国对于俄罗斯在东部战场上取得的突破性进展做出了某种让步，因为它涉及到马里乌波尔这个战略据点它的得失的问题。我想呢，美方呢是跳出来说不承认，可能是从是否彻底控制马里乌波尔局势的这个角度来看问题的。应该说呢，马里乌波尔呢是顿涅茨克地区的第2大城市，它在地缘战略上呢是具有特殊意义的。最后呢，按照这个相关的报道呢，马里乌波尔呢可能会就是有隐藏着乌方或者是其他西方的重要的人物或者是一些重大的秘密。那么如果真的是这样子的话呢，那么马里乌波尔呢对乌克兰对美国呢都会具有非常特殊的含义的。俄乌冲突一爆发呀，双方在马里乌波尔就打上了，打到现在呢，耗时近2个月。现在呢，俄方基本上控制了这个城市，对于接下来的战局会产生重大影响吗？苏女士，乌克兰方面也非常担心的是，马里乌波尔它涉及到的不仅仅是当前战事的一个关键点，同样也会是局势发展的一个关键点。其实说到马里乌波尔，我们还记得在2014年的时候，当时的乌克兰危机当中，应该说乌东武装对于马里乌波尔也是非常的重视的，曾经试图拿下马里乌波尔。拿下了这个点位之后，意味着乌东地区到这个克里米亚在路上的这种走廊已经打通。那么现在呢，对于乌军来说，不仅仅意味着这种陆地走廊打通的问题，还意味着在下一阶段在军事行动上涉及到乌军的信心以及士气的问题。所以现在关于马里乌波尔，从乌克兰方面的一系列的表现来说，可以看出的是乌克兰方面的更多的焦虑。这也从另一个角度说明，在乌克兰东部，俄罗斯仍然比较有效地掌控着战场的主动，就是有一些西方国家预期的，就是乌克兰爆发出这种神奇的力量去翻转的局面并没有出现。所以对于下一步的情况来说，当然如果说从亚速营和这个乌克兰军队之间的微妙关系来看，这对于后续被某种形态以战略围困的形式困在乌东的这个乌克兰国防军的常规的主力部队来说，可能后续的走向就会比较微妙和耐人寻味。亚速钢铁厂被围之后呢，乌方也表示愿意马上赴马里乌波尔谈判。但如果双方从马里乌波尔谈起，是否有可能推动俄乌整个谈判获得新的动力呢？强女士，如果要是俄乌就是乌克兰要去马里乌波尔进行谈判的话呢，在很大的可能性呢，应该说谈判呢只是谈，就是这个谈判的这个范围和对象呢，可能是仅仅局限于马里乌波尔和这个乌克兰守军的前途命运。它对于整个的俄乌双方的这个就整个局势的谈判的作用呢，恐怕还是比较有限的。我们首先要看到的是，此谈判非彼谈判。近一时期，当乌克兰方面说到谈判的时候，其实呢，谈判它涉及到的议题以及关注的重点是有质的区别的。很明显的是，涉及到马里乌波尔的谈判，从乌克兰的角度来说，是希望借谈判之机，使当前的战场形势出现一些变化，来进一步的阻止俄罗斯方面更快的拿下马里乌波尔。但是呢，此前的几轮谈判很明显的是，俄乌双方谈论的主题是如何来解决乌克兰危机的问题。但是从现在乌克兰的角度来说，乌克兰首先的一个判断是在谈判的形式上来说，他认为俄罗斯方面是比乌克兰方面更加焦急的。所以在这样的背景之下，现在呢涉及到马里乌波尔，涉及到亚速钢铁厂，乌克兰方面近一时期一方面强调的是，如果在马里乌波尔亚速钢铁厂的乌方守军被俄方消灭，那么乌克兰方面将在谈判进程上做出改变，将退出谈判。但同时呢，又提出的是要就马里乌波尔、要就亚速钢铁厂来进行谈判。很明显的是，希望在马里乌波尔亚速钢铁厂的未来的归属问题上，乌方在试图为自己争取一些利益，试图在扭转局势。所以从谈判的
这样的一个指向性的不同，以及呢此谈判非彼谈判当中，仍然可以看出的是，首先谈判的进程，谈判这个因素会影响战场局势，但同时呢，战场上的一系列的动向也将最终的决定局势的走向。顿巴斯守军呢人数也不少，而且依托着坚固工事，俄方呢也是势在必得。沈先生如何观察这场激战的前景？俄方能够如愿吗？下一阶段像顿巴斯地区的这个交战行动，很可能是多种行动交织在一起，包括某种形式的这种解决，因为曾经在叙利亚那些地方都出现过类似的情况，就是一些据点被围上之后，后来武装人员是放下武器，然后交换就是乘坐大巴，然后他就离开这些场地，他就走掉了。当然，在乌克兰的局面会复杂一点，尤其复杂的是，就是现在有越来越多的证据显示，像亚速营这样的国民武装留下来的乌克兰极端民族主义分子混杂在其中，扮演了这个督战队的角色，阻断了这个乌克兰国防军正常的就是做出理智的判断，战场态势已经没有必要再继续抵抗下去了，争取这种荣誉的撤退，那么拿不到这样的机会，当然。现在马里乌波尔被攻占了剩下的这个顽固力量又被困在钢铁厂地下的工事里出不来。那么其他交战区域如果出现一些这种转变的话，可能对于顿巴斯的大战会产生某种戏剧性的影响，这个我们可以继续观察。原先俄方称要集中力量解决顿巴斯问题，现在又加上了乌克兰南部。那么这里的乌克兰南部指的是哪里？是指奥德萨州吗？俄罗斯是要把乌克兰变成一个内陆国吗？强女士，从这个现有的信息来看呢，俄罗斯方面，尤其是军方，并没有对乌克兰南部给出一个比较明确的一个界定。那么也就是说，俄罗斯呢，极大的可能性呢，它会根据未来的特别军事行动的进展以及实际情况来确定乌克兰南部的范围。从俄罗斯的角度来说呢，他呢是想要把这个打通顿巴斯与克里米亚的这个半岛的这个走廊呢，这个意图是非常明显的。并且呢，乌克兰南部的范围呢，对俄罗斯而言，这个范围肯定是越大越好。顿巴斯之战见出分晓之后，俄乌双方是否可以开启严肃的、真正有意义的谈判呢？苏女士。其实说到谈判，并不是说此前的多轮谈判双方之间都在打太极，没有取得真实的成果，而是在此前多轮谈判的过程当中，其实我们可以看到的是，双方都在展示自己的立场和基本的关切，都在试图深入的进行沟通。但是很明确的是，在一系列的问题上，分歧确实是难以弥补的。随着战场局势的进一步的变化，那乌克兰方面有可能处于更加弱势的一方。所以大家会看到的是，当前对于俄罗斯的特别军事行动的调整，对于未来战局的一系列的发展，其实呢也意味着在最终的谈判桌上，有可能会使谈判的结果出现一些变化。那从乌克兰的角度来说，此前多次强调的是不愿意缔结城下之盟，但是在未来是不是会使乌方做出重大的妥协？从目前来看，乌克兰仍然面临着巨大的压力。而从西方的角度来说，也非常担心的是，当俄罗斯在战场上有更多斩获的时候，当俄罗斯目前的军事行动不仅仅聚焦于顿巴斯地区，包括乌克兰的东部、南部，甚至使乌克兰成为一个内陆国家的时候，那么与西方进行下一阶段的博弈，包括与西方进行谈判的时候，俄罗斯也将有更多的底气。顿巴斯之战呢，有见分晓呢，它就会出现一个显而易见的、非常明显的输方和赢方。那么有了这个输方和赢方了之后呢，俄乌双方呢才就有可能会开启呢真正的实际意义的这个谈判。美国恐怕确实希望俄乌冲突长期化，以此来尽可能的削弱俄罗斯，但是长期化对于欧洲的影响恐怕也不小。身边总有一个战乱之地对于欧洲总不是好事。那么欧洲是否希望俄乌冲突长期化呢？苏女士。从一些欧洲国家的角度来说，他们认为在安全的问题上，适当的止损，防止进一步的蔓延以及失控，是一个既定的目标，是必须要进行的行动。而另外呢，对一些欧洲国家来说，现在呢已经处于一种非常艰难的境地。一方面呢，似乎美国在促使自己的北约盟友在明确的选边站队。那么对于很多国家来说，在能源合作、经贸往来的方面，好像是长痛不如短痛，是试图在对俄罗斯进行切割。但是呢，目前他们也面临着一系列的困境，
包括像德国这样的国家，在能源方面与俄罗斯进行断气的问题上，是多次表达自己的关切。现在呢，德国国内涉及到民众的生活，包括洗澡等一些日常的问题，也开始出现一些明显的现实的困境。所以这个时候，对于很多欧洲国家来说，他们看到的是，在对俄罗斯进行围堵的过程当中，恐怕自身遭受到的损失是巨大的。所以呢，战事的蔓延、冲突的进一步的发酵，对于很多欧洲国家来说，肯定不是他们所希望看到的一个选项。对于美国来讲，俄乌冲突长期化，美国其实也有负担。上周呢，乌克兰总理赴美国寻求财政金融支援。俄乌冲突长期化，美国在财政上、在道义上是不是兜得住这个底？强女士怎么看？对这个乌克兰的这种财政援助呢，有极大的可能呢是欧洲呢可能会付出的更多一点，那么美国呢可能付出的不会那么多，会相当的有限。那么我想不论美国付出的多少，那么将俄罗斯排除出欧洲的这个市场和欧洲的这个能源，尤其是能源和大宗商品的市场，美国它付出的这些财政的援助可能是远远小于美国能够取代俄罗斯的地位所获得的利益。也就是说，美国取代俄罗斯，它获得的利益远远会大于它的付出。在于美国算这笔所谓经济账的时候，首先我觉得对于乌克兰来说，更多的是希望美国通过这种经济上的支持，对俄罗斯进行进一步的打压，使当前乌克兰面临的巨大的战场上的压力以及谈判上的这种压力能够释放，能够使乌方掌握更多的未来影响局势走向的这种影响力。而另外可以看出的是，乌克兰方面在倒逼美国的同时，也是希望北约在发挥作用。所以在算钱的同时，更多的是看到乌克兰认为现在美国并没有真正的站在乌克兰一方，或者是说乌克兰认为美国只是在背后在不断的推动乌克兰，把它固定在与俄罗斯冲突的前沿上。乌克兰更多的是希望美国某种程度能够站在自己的身边，甚至是往前一步来帮助乌克兰分担某种压力。美国会想着把乌克兰变成另外一个阿富汗吗？而乌克兰又是否真的能够变成另外一个阿富汗呢？苏女士怎么看？把乌克兰进行阿富汗化，确实符合美国的目标。从美国的角度来说，如果把整个乌克兰而非仅仅是乌东地区变成对俄罗斯进行消耗的一个窗口的话，那对于俄罗斯所造成的这种消耗的效应，恐怕呢是远大于此前乌东地区对于俄罗斯的牵制。使美国真正能够把俄罗斯固定在欧洲这一役，使美国可以腾出更多的精力在印太地区进行投入，使美国在大国竞争的过程当中不会出现顾此失彼、左右两难。所以从美国的战略角度来看，使乌克兰问题长期延续下去，不断的对俄罗斯进行消耗，肯定是美国的既定的目标。俄乌冲突实际上是美俄博弈，而巨大的代价实际上是由乌克兰来承担的。乌克兰怎么做才是最有利于自己的呢？没有后悔药啊！基辛格讲的，乌克兰应该成为东西方交流的桥头堡，而不是东西方对抗的桥梁。历史没有如果，就是你应该做出明智选择的时候，你没有，而没有的原因是因为你这种个体性的利益、这种集团性的利益所决定的。那么在这样的情况下，你现在就剩下的就是早日谈判、早日停下、早日止损，对吧？对于乌克兰来说，现在止损就变得非常重要。当然，这个取决于乌克兰内部，取决于乌克兰人民自己的选择。有分析认为俄乌冲突其实是美国一手策划、一手制造的，所有各方，乌克兰、俄罗斯、欧洲以及全世界都是输家，赢家只有一个，美利坚合众国。那么随着时间的流逝呢，这一点世人恐怕会看得越来越清楚。那么美国的这种貌似高明的做法究竟会给自己带来什么？而美国又是否控制得住这种局面的后续发展呢？会不会出现美国也无法控局的情况？美国忘记的是，对于当今世界来说，对于各国的基本诉求来说，和平和发展是他们的需要。如果美国一味地通过煽风点火来达到自己的目标，通过搅乱局势来浑水摸鱼的话，那最终美国会发现，在获得了一些短期利益之后，造成的是更大的安全上的漏洞，更多的安全困境。美国自身也会深陷这种安全困境，在走到一个错误的恶性的循环之内，美国也无法置身事外。这是一种最理想的状态，美国能控制一切。事实上，美国连国内的通货膨胀都控制。美国表现出了它作为霸权的强势，同时也向大家展现了霸权的颓势。就金融制裁这种东西，隐而不发才是最吓人的。结果他一棍子砸下去之后，俄罗斯是伤了一点血，但其实是没怎么事儿。
而且还摇摇晃晃的站起来了，甚至还可以坚持下去。那么这个时候大家发现说，哦，原来你这些东西不过如此。那么这样一来，未来对于美国来说，还要继续维系大家对于这种美国所谓霸权权势这样一种敬畏之心，可能就会变得非常的困难。本周，联合国秘书长古特雷斯将前往俄乌，与两国领导人分别会面，就实现和平等事宜进行面对面讨论。上周末，土耳其总统埃尔多安也表示，他计划未来几天与俄罗斯总统普京以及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通电话，希望通话可以促成在土耳其举行俄乌领导人会晤，以结束俄乌冲突。与劝和促谈形成对比的是，英美等国近日不断炒作俄乌冲突长期化。正如土耳其外长恰武什奥卢在接受美媒采访时所说的那样，有些北约国家希望俄乌冲突持续下去，以便削弱俄罗斯，他们并不在乎乌克兰。按照计划，国防部长奥斯汀造访完基辅，还将前往德国出席周二在驻德美军拉姆施泰因空军基地举行的会议。五角大楼发言人约翰科比表示，此次会议将讨论乌克兰的伙伴如何在战争结束后帮助该国加强军事力量。他们已经向40个盟友发出邀请。他指出，奥斯汀部长希望拉姆施泰因会议的成果之一是开始与志同道合的国家讨论与乌克兰的长期防务关系。Larger view at Ukraine's defense needs going forward, beyond the war that they're facing right now. 事实上，美国持续不断为局势火上浇油，除了政治利益，也带火了国内的军火商。比如，美国3月份为乌克兰提供的紧急支出计划，就是从国防工业直接采购，而非取自库存。武器包括无人机、激光制导火箭系统、机枪、弹药和其他物资。大型军工企业闻风而动，寻求五角大楼的合同，提供这些额外的武器装备。尽管他们正在准备补充五角大楼已交付给乌克兰人的库存。本月中旬，美国防部还曾与国内8大军工企业领导人举行会议，讨论加大对乌克兰武器援助的问题。另据《华盛顿邮报》报道，乌克兰官员也已直接与美国武器制造商会面。俄乌冲突爆发后，美国主要军工企业股价大幅上涨。作为美国军工企业领头羊的洛克希德马丁公司，其股价从年初每股354美元一路上涨至3月25日的453美元，涨幅28%。雷神技术公司同期涨幅近20%。诺斯罗普格鲁曼公司和通用动力公司股价也都大涨。The companies that, they're going to profit from this in so many ways. It makes my head spin. But you've got the $3 billion in direct arms, which is a substantial amount for these companies. Then you've got countries like Germany increasing their Pentagon military budgets to buy things like Lockheed Martin F-35s for billions of dollars. Poland buying General Dynamics tanks. And then you've got several flows of money. There's a Pentagon program to arm Ukraine. 俄乌冲突爆发近2个月，谁在隔岸观火、地刀拱火，甚至以所谓离岸平衡乘机渔利，相信大家都看得清清楚楚。实际上，就连芬兰与瑞典表示想要加入北约，美国明确表示予以支持，背后也不乏军火商的影子。美国防部前官员富兰克林·斯平尼就曾指出，美国军工复合体应该对爆发俄乌冲突负责，因为军工复合体的商业模式及其游说活动是冷战后北约一再东扩的重要原因之一。The whole push for more spending by NATO will be a huge boon to U.S. weapons contractors. And of course, we can't forget that back when NATO was expanded, companies like Lockheed Martin lobbied heavily to see that happen because they knew that the new joining countries would have to get rid of Soviet-era weapons and buy U.S. and European systems so they could operate alongside NATO allies. 其实，在1月底，当时芬兰总理桑纳马林还表示，芬兰不太可能申请加入北约。但当俄罗斯宣布出兵乌克兰后，他的态度发生了180度大转弯。而瑞典也经历了类似的变化。瑞典媒体报道称，瑞典政府计划在6月底举行的马德里峰会上提交加入北约的申请。现在芬兰呢和瑞典重新提出加入北约呢，反正他们直接理由应该是这样吧，就俄罗斯在乌克兰的特别军事行动啊，使他们感到了威胁，这
是一个大家寻求保护，他们认为北约可以提供保护，这是第一。第二呢，这个他们觉得这个俄罗斯这次特别军事行动在军事角度吧打得不好，这个反映出这个国家国力啊，那跟苏联是没法比。这个而且现在俄罗斯主要的这个军事能力、军事这个资源嘛，都集中在乌克兰嘛。就他们现在加入北约，俄罗斯也腾不出手来进行有效的报复。对此，英国《每日电讯报》援引北约秘书长斯图尔滕贝格报道称，如果芬兰和瑞典申请加入北约，北约将欢迎并确保迅速接纳他们。而且他还表示，北约正处于根本转型中，并计划在北约东翼边境地区做永久军事部署。北约当中的北美国家，特别是美国啊，它其实是从全球战略考虑，要彻底弱化这个俄罗斯。这俄罗斯的原罪就是太大了嘛，当你变到5到6个俄罗斯，我就放心了。他趁你病要你命，要俄罗斯进一步的那个整趴下。所以这是美国的思路。那么欧洲国家呢，特别是新加入北约的所谓的新欧洲国家，也就是东欧国家，他们历史上呢和俄罗斯的恩怨很重很重，所以他们也有同样的心理，就是要把俄罗斯啊是进一步搞衰败。所以就出现了就是2股力量合流，是吧？一个美国，一个新欧洲。面对美国和北约的疯狂挑衅，俄罗斯联邦安全会议副主席梅德韦杰夫在社交媒体上回应，俄罗斯可能会有更多的敌人，但他们不会坐视不理，任人宰割。他态度强硬地表示，俄罗斯需要加强陆军和防空部队的部署，并扩大在芬兰湾的海军力量。俄方还表示，若2国加入北约，俄将在波罗的海部署核武及超高音速导弹，同时俄方也将扩充边境部队，对2国举动予以相应的回击。近日，美国《华盛顿邮报》网站就发表一篇题为《美国及其盟友计划长期孤立俄罗斯》的文章，指出，在普京对乌克兰发动攻击近2个月后，拜登政府及其欧洲盟友已经开始为一个截然不同的世界做规划。在这个世界里，他们不再试图与俄罗斯共存与合作，而是将积极寻求孤立与削弱俄罗斯作为一项长期战略。这种孤立俄罗斯战略，至少在西方阵营内部是成功的，但是能持续多久？我们不知道啊。只不过现在眼前他们被俄罗斯的特别军事行动震惊了，于是呢就表现得比较一致。但随着时间的推移，利益的分化，他们内部的矛盾会凸显出来。因为执行这种战略呢，还是有代价嘛。如果那个代价很高，这个就可能就随到了，就怎么分担责任啊，这种矛盾就会凸显。那能不能就执行下去，就是一个很大的问号了。值得注意的是，近日英国国防部武装部队部长詹姆斯·希佩放出狠话称，如果俄罗斯军队敢在乌境内使用化学武器，那么英国军方或选择直接绕开北约，对俄采取行动。这相当于是在对俄下战书。希佩声称，如果普京认为英国一定要得到北约同意才能采取军事行动，那完全是大错特错。英美呢有特殊关系，这个特殊关系呢就导致什么呢？有时候美国不方便说的话，会由英国来说，这是一个情况。所以英国国防部长最近这个狠话呢，不排除啊，是美国人背后指使的，是吧？一种心理战吧。另外，还有现实的利益呢，英国呢是已经离开欧盟了嘛，他很喜欢看到欧盟陷入某种矛盾状态，这样英国的战略优势就出来了。英国自己有自己的小算计，他希望这个矛盾扩大，好从中谋取更大的利益。另外，随着战事持续，俄乌冲突的影响也已经开始外溢。当地时间4月20日，20国集团 G20 财长和央行行长会议在华盛顿召开。与会国因为当前的俄乌局势产生严重分歧，甚至在俄罗斯财长发表声明时，美加等多国财长直接退场抗议。会议上的不和谐导致能源价格飙升、粮食安全以及新冠疫情等会议关键议题无法深入讨论。担任 G20 主席国的印度尼西亚最终放弃汇总联合声明。现在西方把这个国际经济关系政治化成了一种习惯了，那么这种习惯呢，肯定会在各方面表现出来，然后对就是经济合作应该是不利的。那么眼前围绕着G20 财长会是吧，出现了这种纷争吧，
就是一个迹象吧。这个迹象如果延续下去，那以后我想这个很多经济合作都是会受到干扰的。事实上，俄乌局势升级后，西方各国寻求建立全球阵线孤立俄罗斯，但从印度、巴西、南非等大国不愿表示谴责，显示出于经济和国家利益，占全球多数的发展中国家大多不愿选边站。对此，《华尔街日报》分析称，发展中国家不愿加入，使得西方加诸俄罗斯的制裁压力被削弱，也重现当年冷战期间许多国家都不想卷入美苏对抗的景象。而需要警惕的是，日前美国再度就乌克兰问题施压中国，先是国务院公开要求中国谴责俄罗斯，然后白宫发言人普萨基明确要求中国选边站。4月18日，驻美大使秦刚在美国国家利益杂志发表题为《乌克兰危机之后》的署名文章。秦刚表示，中国过去是，将来也是独立自主的大国，始终坚持从事情的是非曲直出发，做出判断，决定立场，不受任何外来压力干扰。4月20日，国务委员兼国防部长魏凤和应约同美国国防部长奥斯汀通电话，中方也要求美方不得利用乌克兰问题对中国抹黑栽赃、威胁施压。对此，有分析认为，美国借俄乌战争将中俄捆绑，逼中国选边站，也是想以此离间中俄。若离间不成，则发动盟友对中国进行2级制裁，这很可能也是美国给中国设下的陷阱。这是中美关系一个新一轮换局。本来两个关系都有很多矛盾了，那么围绕这个俄乌冲突出来也出现了新矛盾啊，这是一个麻烦吧，一个新议题吧。在持续攻击50多天后，俄罗斯军方在4月21日下午宣布，马里乌波尔的市区战斗已经全部结束，马里乌波尔市内的情况已恢复正常，市民已经可以在街道上正常行动。从地图上看，马里乌波尔位于顿涅茨克州的西南角，正好卡在俄罗斯控制的克里米亚半岛和宣布独立的顿涅茨克人民共和国之间，距离俄罗斯西部重镇顿河畔罗斯托夫也不远。控制马里乌波尔这座战略重镇，对于俄方实现行动目标、推进新一阶段作战具有重要意义。不过，俄国防部长绍伊古确认，在面积约11平方公里的亚速钢铁厂区及其地下设施内，仍存2000余名乌克兰守军。由于强攻亚速钢铁厂区可能造成过高的伤亡代价，俄总统普京已经向绍伊古下令放弃强攻，转为封锁这个区域，让一只苍蝇也飞不过去。2天后，乌方称俄军恢复对亚速钢铁厂的空袭。亚速钢铁厂建于苏联时期，是欧洲最大的冶金工厂之一。该工厂位于一个可以俯瞰亚速海的工业区，是一个由无数铁轨、高炉和工厂建筑组成的钢筋迷宫。亚速钢铁厂，我想澄清的是，它不是军事要塞，而是一个工业重镇。早在1931年，苏联的义务计划中，靠近亚速海，同时又能够迅速的从北边的顿巴斯获得煤炭，从南边的克什获得铁矿的马里乌波尔港口就被锻造成一个钢铁中心。可以说，没有马里乌波尔的出产的生铁和钢铁，那么就没有苏联的工业化。据曾在工厂工作过的人透露，这座地下堡垒深度至少有25米，共6层的空间，还有长达24公里的隧道。据悉，这座地下堡垒使用近4米厚的钢筋混凝土建造，可以抵御炮轰，部分区域还能抵御小型核打击。地下通道的每个出入口都设有5道门，分别用于防火、防爆、防化学武器、生物武器以及防核辐射。顿涅茨克武装领导人顾问杨加金表示，地下城将工厂与其他建筑物连接起来，非常复杂。而除了结构复杂外，钢铁厂里还有数千名乌克兰军事人员。亚速营在地下堡垒中囤积了大量的装备，俄军在这里强攻了有数十天，进展有限。普京在上周叫停了攻势。在断电、断水、断粮、断这个弹药补充的情况下，你要坚持下来也是很困难的，因为人他和外界隔绝了这种联系，因为需要的补给你都不能保证的话呢，他坚持起来仅仅是能够防止自己不挨打就是在这个防空洞里蹲着这个对人的这个战斗意志是一种很大的考验。所以我想呢，尽管钢铁厂底下有这么坚固的工事，但是这只能防只能作为防御，它不能作为进攻的手段。
所以随着时间的推移呢，对防守一方呢，它是不断的挨打，因为它还存在着轰炸和其他的这种零星的打击，所以呢，他们这个坚持的时间应该说是比较有限的。尽管如此，由于没有电源，地下通风设备无法使用，目前藏身于地下堡垒的武装人员无法长时间停留在地下2、3层以下，否则就会窒息而死。所以根据这个目前呢，俄罗斯现在采取的这种围而不打的这样一个方式吧，那么我想呢，不用多久，乌克兰的这些守军或者相关的人员呢，就会出现这个分化他们可能有的就要投诚，可能内部的就要产生分歧。那这个情况呢，就可能会发生就是我们所说的不战而屈人之兵的这种情况。俄国防部发言人科纳申科夫此前就曾表示，马里乌波尔的乌方武装人员中有大量外国雇佣兵，俄方也希望能抓捕外国雇佣兵，尤其是来自北约的军事人员，以此在舆论上反击西方。另一方面，俄军目前围而不攻，可以腾出兵力执行特别军事行动新一阶段，即围困顿巴斯地区的乌军主力。目前俄军已经开始将主力撤出，并将车臣部队留下进行围困。战事拖延越久，对俄乌都是一个巨大的消耗。最典型的，我们可以看到，目前在马里乌波尔前线，主要是以顿涅茨克民兵加上车臣武装，以及来自于其他的亲俄政治实体的武装人员为主。这由此也可以看出，俄方从强攻转为围困，更多的目的是想避免造成本国军人的伤亡。从地缘角度来看，夺取马里乌波尔意味着俄军沿亚速海沿岸建起一道连接克里米亚与顿巴斯地区，继而前往俄罗斯内陆的陆地桥。亚速海沿岸将完全成为俄罗斯及乌克兰东部民间武装的控制范围。反之，如果乌克兰方面控制马里乌波尔，则乌军就有机会破坏俄军的后勤线，使俄军腹背受敌。与此同时，马里乌波尔港还是乌克兰海军的一个重要基地，这里失守，乌方将只剩下乌克兰西部的黑海出海口，这对于乌克兰这个相当依赖海运贸易的国家而言，显然难以接受。那么海港呢，如果把它打坏了就没法再进行这种装货呀，或者是这个人员的这种进出。第二个就是俄军必须要先通过断电断水对城市围困，然后再开辟这个人道主义通道，把市民放出去，才能和这个城市里边的守军，也就是亚速营或者是乌军呢打巷战，所以这个速度比较慢。当地时间4月21日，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在接受法国 BFM TV 电视频道采访时表示，乌克兰政府正在尽全力来解除俄军对马里乌波尔的包围，但不知道守军还能坚持多久。乌军现在无法穿越俄罗斯控制区域并抵达马里乌波尔的封锁线，简而言之，目前乌方也无力解围。其实近期泽连斯基的表态也十分反复，例如就在4月16日，他曾放话称，如果马里乌波尔的守军被消灭，那么所有谈判都会画上句号。然而仅仅过了一天，他在接受媒体采访时就改口表示，只要俄军武装力量撤出乌克兰领土，乌方愿就北约和克里米亚地位问题同俄罗斯进行谈判。这已不是这位演员出身的总统第一次公开变脸。乌方态度的每次转变，几乎都以在美西方国家的援助力度和表态为前提。而随着战局持续焦灼，乌方的消耗越来越大，美国防部官员就抱怨说，乌克兰一天需要的反坦克弹药的数量是美国花费1周时间输送的总量。也就是说，乌克兰在1天之内就将1周的反坦克弹药量全部都给消耗掉了。如今，美国标枪导弹的库存已经被迫减少了1/3。尽管看到好像现在打得很焦灼，但是我认为随着就是俄军呢在乌东战场上的新的这种攻势和南部这种围而不打的这种战法，可能呢这个乌克兰的这个方面呢，他在谈判桌上可能要加速，或者是在这个签协议的
这个内容上要进行这个变化了。据塔斯社报道，俄罗斯中部军区副司令卢姆塔斯·明涅卡耶夫少将当地时间4月22日称，俄第2阶段军事行动的任务是建立对顿巴斯和乌克兰南部的完全控制，以此来打通通向克里米亚的陆地通道，并获得通往德涅斯特河沿岸地区的出口。外界对此都分析指出，这样的表态说明俄第2阶段行动的战略目标也发生了微调。中国现代国际关系研究院欧亚所助理研究员陈宇表示，以目前的俄乌两军实力来看，俄罗斯在乌东地区，尤其是顿涅茨克和卢甘斯克2个州的军事实力略占上风。乌克兰东部和南部通道，也就是通往马里乌波尔的沿线，现在基本上也已经拿下。问题在于它这个南部走廊就是向西的那一段，就是从这个现在俄罗斯控制这个赫尔松州向西，能不能推进到德佐地区，甚至说把这个奥德萨给占领，那么把乌克兰彻底变成一个内陆国，我认为现在来看还是存在一定的难度因为现在俄军的主力呢总体还在乌东地区，他在赫尔松一线呢已经没有太多的可以继续投入的兵力，虽然他前期很早就已经占领了赫尔松州的大部分的地区，但是呢，其实赫尔松州内部还是有挺多的对俄军的这个抵抗，所以他在这个区域其实控制的能力是有限的。俄罗斯消息报20日在题为“俄军开始采用新战术”的报道中，引用俄防长绍伊古的说法称，在顿巴斯地区的作战中引入新战法，将使俄军能更好地适应现代战争。所谓新战法究竟是什么？各方众说纷纭。俄退役中将尤里内特卡乔夫称，俄军司令部最近几天组织的大规模空中导弹和火炮打击，旨在最大限度地摧毁乌克兰军队的有生力量。当俄军指挥官确信乌军的主要射击阵地被压制，且无法对俄军人员造成严重损害时，就会发起全面攻击。俄军事专家德米特里·博尔滕科夫则将这种攻击方式称为战区隔离方法。拥有战术航空优势和高精度制导武器的俄军对乌克兰的补给线、物资储备地点和指挥所进行打击，目的是切断顿巴斯乌军集团一切可能的外来援助，他们将无法获得增援和补充物资，这对于顺利完成第2阶段的行动非常重要。除了采用了全新的轰炸方式，俄军在地面进攻的时候，也不再以装甲部队正面突进为主的硬碰硬的进攻方式，而是采取分割包围，从南北2个方向对顿巴斯地区的乌军进行夹击。4月23日，俄媒发布了一段俄军伏击乌军特种部队的红外视频。视频中，俄军设伏引诱乌军特种部队召集增援并聚集在一起，然后俄军从多个方向开火，激烈交火后将乌军特种部队歼灭。Якби ми отримали доступ до всієї тієї зброї, якої потребуємо, яка є у наших партнерів і яка співставна зі зброєю, яку використовує Російська Федерація, ми б... Ukraine needs weapon supplies. We need heavy artillery, armed vehicles, air defense systems and combat aircraft. 在顿巴斯战役中，乌克兰的优势是美国和其他北约国家正在源源不断地向乌克兰提供现代化武器。就在本周一，美国务卿和防长已经抵达乌克兰与泽连斯基会面，并表示将再为乌克兰提供超过3.22亿美元新的军事援助，这使得自俄乌冲突以来，美国提供的军事援助总额达到37亿美元。尽管双方并未透露这3亿美元新援助的具体内容，但五角大楼的一位官员表示，这项援助将帮助乌克兰军队过渡到更先进的武器和防空系统，基本上是具备北约能力的系统。而在上周，拜登刚刚宣布提供了大量重型和特制武器。This package includes heavy artillery weapons, dozens of howitzers, and 144,000 rounds of ammunition to go with those howitzers. It also includes more tactical drones. 据五角大楼发言人约翰·科比表示，凤凰幽灵是美国空军专为乌克兰研发的无人机，非常符合在顿巴斯地形中作战的要求。因为俄罗斯将在平坦开阔的地区使用远程火炮，而该无人机可以有效攻击俄方装备。如弹簧刀无人机一样，在使用凤凰幽灵无人机前，乌克兰军人需要进行一些培训。此外，科比还称，一部分乌克兰士兵开始接受操作榴弹炮的培训，这些榴弹炮已经抵达乌克兰。
不过，由于乌克兰军方此前使用的都是俄制的武器，在大量西方武器涌入乌克兰前线的情况下，如何让乌克兰士兵熟练掌握这些武器的使用，仍然是一个问题。西方对乌克兰输送武器啊，大多数啊还是争取是一方面是这种比较便携式的武器啊，毒刺啊、标枪啊这种便携式的防空系统、便携式的反坦克导弹啊，这些呢是比较容易上手。另外一种呢就是东欧国家的原苏联制的这些武器，包括 S-300的这个防空导弹系统，包括这个捷克啊方面给乌克兰输送的这个主弹坦克啊，也是苏制的。那么这种武器，那么美国呢通过这个置换的方式，就等于你一些东欧国家给乌克兰输送了这些原苏联制的武器之后呢，美国再给他新式的那个西方的武器。大量的新式武器已经就位，如何交付给乌军一直是难题。目前，俄罗斯已经掌控了乌克兰的制空权，俄军拦截不可不防。在乌克兰周边国家里，匈牙利拒绝致命武器过境，罗马尼亚和斯洛伐克与乌克兰有山脉阻隔，而美军在波兰东南部本就设有军用机场和军事基地。因此，以美国为首的北约国家在陆路通道主要通过波兰向乌克兰运输军事援助。此前，英国皇家联合军种研究所的欧洲安全问题研究员阿诺德表示，从波兰进入乌克兰主要有2条线路，一条路线是靠近白俄罗斯边境的路线，另一条则是稍微靠南的路线。但是这些路线并不安全，俄军可以选择从白俄罗斯的西南部出发，拦截即将进入乌克兰的装备。不过，在过去一段时间，俄方并没有彻底切断这条路线。有分析认为，这是由于俄方并不愿意与更多西方国家产生冲突，导致事态升级。此外，美国向乌克兰提供的这些武器究竟落到谁的手里，目前无人能够确认。上周，一些美国官员对美国有线电视新闻网说，美国政府正在忙乱地追踪近几个月向乌克兰武装部队输送的大量致命性武器援助。他们表示，美国情报机构几乎没有能力追踪送往终端用户的武器去向。美国一名高级防务官员19日说，白宫越来越担心这些援助可能最终落入美国不想武装的其他军队和民兵组织手中。就在美西方国家源源不断地向乌克兰输送武器的同时，俄罗斯也在以强硬的方式打击这些行为。俄罗斯国防部表示，4月23日，俄军对乌克兰南部城市敖德萨附近的一处存放有外国武器的目标展开了打击，大批外国武器被摧毁。俄方多次指责美西方向乌克兰运送武器是在火上浇油，曾经强调要把在乌克兰境内运送武器的美国和北约车辆视为合法打击目标。Сегодня днем высокоточными ракетами большой дальности воздушного базирования ВКС России выведен из строя логистический терминал на военном аэродроме в районе Одессы, на котором хранилась крупная партия поступившего от США и европейских стран иностранного вооружения. 此外，据英国《每日邮报》报道，普京24日还下令俄联邦侦察委员会调查英国特种部队参加乌克兰战争的证据。根据投降的乌克兰士兵向该委员会提供的情报，至少有2组来自 SAS 共20位成员，加上几位军事游击专家，正在乌克兰西部大城市利沃夫培训乌军。英国《泰晤士报》此前曾报道 ，SAS 已进驻利沃夫，并正在当地展开训练任务。SAS 是英国最精锐的特种部队，常被用来执行反恐行动、人质搜救、暗杀等任务。成员被视为在组织破坏行动、招募和培训特工在敌方领土作战能力最强的专家之一。